巅峰的射雕四绝，如果放在天龙八部中是什么水平呢？对比天龙四绝又是谁强谁弱呢？射雕四绝呢，指的是东邪黄药师，西毒欧阳锋，南帝一灯，北丐洪七公。这四人的实力呢，几乎是射雕三部曲中的天花板级别了。即便是三主角郭靖、杨过、张无忌三位主角，对上他们也是强的有限。可以肯定的是啊，这四人的巅峰期在神雕侠侣时期，无论内功还是招式都已经达到了炉火纯青的地步。如果将这四人放在天龙八部中，他们大概会是什么水平呢？比之天龙四绝又如何呢？天龙八部呢，毫无疑问是金庸笔下的高武时期。金庸甚至在注解上写着，本书叙事多有虚妄想象夸张之处，已踏入魔幻之神奇境界矣。如果将天龙八部和射雕三部曲强行比较，有几个细节呢可以看出端倪。首先，天龙八部和射雕三部曲中有两门武功是有传承的，那就是降龙十八掌和一阳指。在金庸百问中，当有人问金庸、洪七公、郭靖、乔峰的降龙十八掌谁的降龙十八掌最厉害时，金庸的原话是乔峰的降龙十八掌最厉害。另外他还补充道，洪七公和郭靖的降龙十八掌都是虚竹代传的。如果说郭靖的成就要略高于射雕四绝，而金庸又认为乔峰的降龙十八掌要强于郭靖，基本上就可以确定，如果以乔峰按照天龙四绝算的话，那天龙四绝的实力绝对要高于射雕四绝。毕竟呢，有金庸原话作为推导，但其实天龙四绝只是网友总结的说法，按照书中设定上看，恐怕乔峰的实力还要略高于其他三绝。首先，萧远山与中期重伤的乔峰有过交手，中期的乔峰认为萧远山的武功不在自己之下，其实力是自己生平仅见。再参考后来的萧远山曾与慕容博打平，萧远山又与鸠摩智互拼过一掌，结果双方都是半斤八两，相互钦佩。而慕容博在与乔峰对掌时明显略有吃力，这里理解为乔峰后期在武功上有进步，这个结论可以从书中原文得到印证。所以呢，如果说乔峰强于郭靖、洪七公和其他天龙三绝，那郭靖和洪七公之间也略有差距。如果非要去排一下的话，大概是乔峰第一，郭靖与其他天龙三绝第二，洪七公与其他射雕三绝第三。前文我们根据金庸百问中乔峰降龙十八掌高于郭靖来推导，可以得出天龙四绝的实力呢，就是在射雕四绝之上。此外还有几个细节呢，也可以用来验证。细节一，用手在木头上写字。丘处机曾经说过，即便是强如一灯也无法做到徒手在木头上写字，但是段誉却能够轻松做到。在段誉等人返回大理途中，他们在傍晚时途经一片屋子，段誉看到木屋的柱子上写着一幅没有完成对联后，以手指在木头上刻字的方式将字补上。原文是他内力深厚，指力到处，木屑纷纷而落。所以呢，单以指力而论的话，段誉的指力已经是盖过了射雕三部曲全书的。细节二，绝缘的内功呢是射雕三部曲中最顶级的几人之一了，被杨过认为是可以比肩郭靖、一灯大师的存在。后来张三丰在看到张无忌时，也认为他可以跟师父绝缘、郭靖等少数人相比。可见绝缘的内力在三部曲中已经到了绝顶之境。做到挑战少林寺时，绝缘曾挑着400余斤的大铁桶，再加上脚下铁链之威，才将何足道用石子在青石板上刻下的棋盘给抹去。原文是这几百斤巨力从他肩头传到足底的铁链向前拖曳，便如一把大凿子在石板上敲凿一般，这才能够铲去何足道所画的界限。绝缘倘若空身而行，那便万万不能了。同样的情景啊，在天龙八部小镜湖之战中，同样用铁杖在青石板上刻字，而乔峰却用脚跟毫不费力地擦去。原文是萧峰见他写完，以皮靴之底在地上擦了几擦，顿时将石板上这六个字擦的是干干净净。一个以铁棒在石板上写字已是极难，另一个却身足便即擦去字迹。两人一个写一个擦，一片将青石板铺成的湖畔小径尽显得便如沙滩一般。细节三，神雕中杨过在接触到独孤求败的境界后，才知道悟到武功中有比举重若轻更高一层的举轻若重境界。但是在天龙八部的小镜湖之战中，段延庆在与段正淳交手时，手中的铁杖渐显沉重，乔峰在一旁看得明白，知道段延庆是在使举轻若重的功夫。旁白原文是武功高强之人往往能够举重若轻，使人兵刃有此无误，但举轻若重却又是更进一步的功夫。眼见段延庆使细铁杖如运钢杖，且越来越重，似无止境，萧峰也暗赞他内力了得。
而段延庆在书中仅是一流高手，类似细节呢还有很多，就不一一赘述了。既然天龙四绝的整体实力高于射雕四绝，那把射雕四绝放在天龙八部中又会是什么水平呢？答案也是极少数的高手得出的这个结论的证据是，洪七公的降龙十八掌和一灯的一阳指仍是顶级的存在。首先从一阳指成就上看，天龙八部中一阳指的具体射程不明，而神雕结尾时一灯的一阳指已经明确在一丈以上。另外关于一阳指救人时，一灯一个人就能够点遍施救者身上的穴道，而段誉在天龙四时需要天龙四五人合力才能为搭救段誉，仅仅段正明根本无法单独救治段誉，可见一灯的一阳指成就起码要比段正明高上不少。而段正明又与段延庆在搏动之间，从降龙十八掌上看，郭靖的掌力也可以达到一丈以上，其十三道掌力一道强似一道，重重叠叠，这也是乔峰不曾用过的招数。另外射雕中郭靖还有九阴真经这等绝世内功加持，相信呢即便郭靖不如乔峰，但两人也不会差上太多。洪七公与郭靖的差距也非常小，射雕四绝之间的差距又极其微小，因此射雕四绝即便是放在天龙八部中也是超级高手。如果说天龙八部的排名是一僧二卦四绝的话，射雕四绝的实力呢恐怕要高于逍遥二老，毕竟乌鸦子是个残疾，几乎没有什么战斗力，另外呢还要高于天龙四枯荣以及少林玄司等人，只比四绝中的鸠摩智、萧远山等人略有不及，但无限接近绝顶之境。射雕中的郭靖、杨过、周伯通等人大概可以约等于萧远山、鸠摩智和慕容博。